做大瓜啊，咱会当拿吼，食一个点心啦吼。啊，来，啊，你即摆咧车就到站啦，这个临时的骨头有迄会当拿平安水水协会，所以咱就有这有车啊，所以跟人家做的有车的时阵，来记得回家啊，记得带微信，大家要保护这个车厢。